鼠会说话，你听见了吗？陈元，67岁，他卖掉辛苦一辈子的公司，把得到的钱全部买树。他不断种树，买森林，每天和树说话。严道说市的大型开发案新国度中心今日上午顺利完成签约，获得年底建地20余公顷的老城北银行获得停耕后。给我生命，给我水，给我空气，树救了我，他只请求一件事，还给他们生存权。树会说话，你听见了吗？